同学会健康，欢迎参加5期健康同学会。欢迎进来宾，首先欢迎到的是耳鼻喉科医学会的周庆敏医师。欢迎到值班中医师罗明宇医师。大家好。欢迎到资深医药记者洪素清，苏你好。大家好。欢迎生活观专家 Paul。大家好。欢迎万华叫卖王叶生俊。大家好。最近感冒的人呢，的确是蛮多的。像左边的这个晶晶呢，听说她已经感冒到第4波了，就每一波你都攻逢其胜。我非常赶流行呢，我非常赶流行这个问题，我也要好好来请教医生。可是这个流行到底有什么好赶的呢？对呀，还好我在你旁边啊，我都没有感受到你的威力，对，可能我的抵抗力比较好。但是相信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都知道这一波哈，还包括什么诺罗病毒啦，对，又拉肚子又发烧，对啊，以及流感啦，对，喉咙痛等等等等，的确这些都是常常感冒的症状哈。那感冒呢，说大不大，说小不小，真的蛮困扰人的。而且如果配合发烧又喉咙痛，有时候声音哑哈，的确是困扰我们大家很久的时间。没错没错，而且还有人因为这一波感冒啊，是那个客流感，有没有？已经1个礼拜都没有办法来上班了。真的哦。对啊，好多人这样哦。真的，所以换句话说，我们对于这些感冒的症状呢，的确是不能够轻忽它。好，所以我们今天要讨论一下，究竟怎么样来对付感冒，让我们的感冒症状能够减轻，甚至能够把它医好。对，尤其是喉咙痛，我们这么重要的声音怎么可以不见呢？对，不过你还好啊，你感冒的期间声音并没有哑掉。曾经有1度啦。真的吗？有啊，印象你忘记了哈，因为我已经感冒1个多月了。有啦，有一波第2波某几集你的话特别少，不像平常那么聒噪。好，来，我们来看看这个目前的这个国内包括了流感的人数以及感冒的人数，听说在过年期间会创高峰哦。我们来看看同学会日报告诉我们。好，我们看到国内门诊以及急诊类流感病例人数已经是连续4个礼拜都是上升的哦，而且攀升的幅度非常惊人，由55000人次一路增加到了70267人次，预估在春节的前后就会迎来流感的高峰。而疾管署就说呢，台湾流感疫情已经进入了流行期了，要小心哦。近期社区检出的病毒型以 A 型，也就是 H3N2 为主，从去年的8月1号开始累计到现在，已经有88例的流感并发重症的病例，有16例这个病例呢已经死亡了。而至于肺炎以及流感死亡的监测，近期也是呈现上升的趋势。每个年龄层呢，则是以大概是65岁以上最高。好，我们请这个周院长一起来告诉我们哈。那其实您在第一线，对不对哈？来，我们来看看一路攀升到7万多人哦。那7万多人看起来真的是蛮多的嘛，对不对哈？那您在临床上面真的有发现，在过年的这个前后啊，现在不就是吗？差不多，现在就要过年了，就快到了，对不对？真的有这个人数逐渐上升吗？那都是这个流感多，还是一般感冒多？其实每年都是有一个 cycle，到了每年的年底可能天气比较冷，那病毒比较活跃，所以其实到了每年的年底，还有到过年后这一段时间，其实都是流感或是感冒的高峰期。那是流感的人多还是感冒的人多？流感会特别多，流感会特别多。对，那其实，在流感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说明哈。对，就第一周其实是55000人。对，那时候的疾管局它有做一个社区的流感阳性的检测。对，其实它的今年流行的是 H3N2。对，一直大部分都是以这个为主了。那我们打的那个疫苗有没有猜对？我们打的疫苗大概有62.5%有猜对。有猜对，有猜对，所以会比香港要好。我们来看看这边是肺炎跟流感的死亡的监测，这也很重要嘛。大家不要想说感冒流感不会死人，其实是会的，对不对哈？对，会引发很多的并发症。我们看到哈，这个是以州为单位，这个分界点呢就是2014年，这边是2014年，这边是15年，也就是这边哈，靠近现在。那现在大约到这里，所以看得出来，在12月底的时候，往往是一年的低峰，哈，低潮。但是呢，大家你看，一跨个年跨完年就一跨完年呢，看完101烟火，这个马上人数就高了起来，是不是几乎每年也都是这样？几乎每年都这样，没有错。它从12月开始，一直到
3月，3月都是流行这一段是往时间上走都是比较多。好，那就是现在要特别小心了，对不过年前一对？般比较冷，所以而且那时候会比较多。而且过年还有一个病毒喜欢冷病毒喜欢到处跑，过年的时候对我往南往北这样子大流窜、大交流，不要走春啊走春的，对天哪！对，那2位是今年有感冒吗？怎么样？因为你们这个 team 还不是都是他们？对啊，真的吗？他有传染给你啊？对，但是我今年还算 OK， 是因为我其实不算是感冒，我得的其实是应该正确的名称应该叫做病毒性肠胃炎，哦，哦，病毒性肠胃炎。所以是以又吐又拉，还有发烧跟肌肉酸痛这样。哦，不是肠胃型感冒。哎，他们有人把它没这词叫做肠胃型感冒，可是事实上不会有任何上呼吸道症状，都是在哦肠都是在胃道的症下面的状对，所以不像有些人得 B 流感就很惨哈。对，这一没错波哈，其实您讲的这个哈，比一般的流感还要多，真的啊，而且它都是的拉肚子，是不是？对它的传染性更强很，强所以很多超强到最后全家都会被感染。这样。那它的症状其实有一部分也是类似流感，它也会发烧，对，发烧、也会喉咙酸痛，痛这个都喉咙也会会，痛酸但是会上吐痛然后下泻。肠胃的症状会很明显，吐啊、拉啊、肚子痛但其这些实喉咙症状也会有影很多。响啦，对不对？喉咙也会有，也会所以它一般有我们检查的时候，喉咙也是会有发炎的。但它的凸显出来比较明显的症状是在肠胃道这一块。哦，了解。那炮有吗？哎，对，跟我完全就是跟刚才那个数据图表一模一样，就是12月底的时候非常的健康。开完没事，真的啊？，对后来我发觉是一个原因，是因为我收到很多朋友都是大家聚集能量，在12月25号到12月31号的时候拼命的要 party， 就 party 过了头，体力不好，然后呢出去的时候又风吹，然后流感，然后又不顾自己，然后呢每一个开始轮流，1月开始大家轮流 take 病号，知道了。对跟感冒的正妹有近距离接触。哦，对不对而且大家都觉得哦 Happy New Year 这样吃一下之后到啦就完了，就很容易中对嘛？了谁让你嗨过头？对对对。高那叫卖网有吗？你今年有中标吗目？前还没有，他不能因为中标啊我很怕，我很怕他的工，作就是一直叫卖，我就要一直讲话，我不能感冒，也不能了。喉咙方面就是不能对有问题。那是你的生命，对不对啊，他的赚钱工具身材工具就是喉真的咙啦。那你平常有什么偏方治疗感冒吗？偏方是很多啦，但因为都是民间，但是我有一次很离谱，我就是怎么样2年前我在迪化街年货大街的时候，哦，那是不知道因为睡眠不足还是怎样，就是第一天而已，第一天而已，我就就中了完全没声音了，啊，年货大街的第一天，就第一天就挂了。那只能用纸了咯，买这个没有，买我讲什么，底下人听不懂，然后我自己讲什么，我自己也听不懂那，怎么怎么办？办？就是硬喊啊，然后就什硬喊么只要看得到说会治喉咙的，我什么都吃。了解。啊我就一个包包打开，开，里面有5、6包药，你就想得到的中药、西药、喉糖偏什么我都方什么吃，都有，反正就是没有用。不过大部分都是没用的，真的没像没有偏方。我觉得感冒好像就是要经过那些事情，就是要过渡那段。有的时候很幸运，就是只有喉咙痛，声音没有哑。那有时候喉咙没痛，但声音哑了也有，因为它对过那几个阶段有时候会哑很久。我记得我高中哑很久啊有一次啊，就是因为那一次的感冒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喉咙就是完全磨瞎哦。然后肿起来大家怎么发现？有一天老师就说，最近我们班上安静许多，他就看着我，因为那个人他那个人手瞎，对，哎，你那个还好，之前有个歌王张学在2007年的时候，1整年都没有声音，对因为开始感冒，取消演唱会取消演唱会那是对，那就那严重影响了很大。所以歌星、叫卖王、名嘴，名嘴这个都靠喉咙吃饭。我们也是啊以及我们，我们也是对没有，我们2个还可以一个请假，一个主持就可以。所以在一开始的时候就要看看有没有什么方法，一开始把那个喉咙压下去不要让它没发了错这样。至少假设感冒，喉咙还要有对，声尤其是过年的时候，叫你看这对过年的时间，没错，来，我们再来看看一下这个数据哈。这个是100年到102年春节假期结束1周以后的统计哇哦，也就是说南南北北、国内国外的大串联之大交流后，A 株、B 株、C 株、D 株在那大串联以后天哪混在一起，了结果统计第1名医院门诊，你看又是感对，冒。因为过年没有看医生啊，没有门诊，哦，没有门诊对然后大家赶只有急快去看诊而已啊。对，然后典型的流感呢，因为刚这个周院长说，其实流感的人数是蛮多的，对不对哈？潜伏期1到4天，那一般还有2天。那我们大家都很好奇，就是流感什么时候传染力最强？来，院长来告诉我们，什么时候传染力最强？对什么时候需要戴口罩？是，其实上面写的很清楚了。其实你从前一天到3到7天，其实都有可能。所以发病的前一天，我们就已经在散播病毒了。真的假的？对我们都不知道。对，所以有症状哎。潜伏的意思就是你不会有症状。对啊。
哦，对，所以在流感比较热的期间的时候啊，其实大家到公共场所哈，最好都还是戴个口罩，戴口罩会比较安全。没错。对，所以那如果我们有这个潜伏期来了以后再戴口罩，是不是基本上会避免很大的几率传染给别人？没错。要戴口罩。对，所以一旦有症状出来的时候，尤其是家里面万一有什么孕妇啊、小孩子啊，或者是年纪比较大的长者的时候，可能尽量戴个口罩，因为它是飞沫传染的。对，飞沫传染。所以过年期间很重要。所以我们进出公共场合，如果周遭有人在那边咳嗽啊，赶快闪打喷嚏啊，快闪真的要快闪哦。你在电梯里因为那个飞沫面怎么办？你闪传染它很远的。你不要故意好不好？哎，素心，遮起来，会。你这是真的还你这是是假的？还假的啦？哦，啊，他有过敏啊，真的哈。至少热度到达一个地步，我就会真的，不过我不怕，因为我已经百毒不侵了。因为我在你旁边，我都没有传染到，对，没有错。好，所以换句话说呢，我们看这个100年哈有一个高峰，这个是感冒的人数啊，这个是肠胃炎的人数以及高血压的人数。到了101年呢，还是感冒170啊，还是感冒。对，仅次于这个仅次的是肠胃炎、高血压。然后接下来102年呢，也是感冒，所以换句话说呢，每一年最多的到医院去报道的第1名都是感冒，是真的。可见过年我们就不要啪啪走了啦，真的留在家里看健康同学会，还是要出门的，不然我会饿死哎。对呀，要出门哈，这样我要抗议一下。大概讲一下刚刚那个图。好，医生补充。其实啊，大家可以看到哈，这个100年是对220万，对，到了102年是140万，有降低哦，对，降低很多。为什么会降低呢？所以这个主要我觉得跟疫苗的施打有关系。哦，所以大家现在都比较，政府也在重视这一块啊，到老百姓也配合，大家都去打疫苗。数年前大家还蛮抗拒疫苗的，对，因为发生对有一些问题。那后来大家知道疫苗的好处，对，施打的人就多了，对，所以施打疫苗看起来哈，大家要能够打尽量。我们不要小看这个不是220万、170万、140万，慢慢在降。对，如果今年出来的话，希望这个数字也漂亮一点，那个今年可能会比这个低，我觉得。对，那大家就这个比较安心一点，感冒的人数少。不然耳鼻喉科医师会忙死。对，那我们一般人呢，其实比较不太出来感冒。重感冒跟流感这3个有什么样的不同？帮我们比较一下流感跟一般感冒究竟有什么样的不同？它本身第一个，我们看到它的病原体，对，它的病原体就是不一样啊。流感病毒就是刚刚讲的 H3N2 还有32啊 N2，那本身跟这些病毒它的毒性比较没那么，就它比较毒，它的毒性比较强，所以对它而且比较不容易有抗体。它会有转移那个基因会有转移的现象，所以它会有变异。那影响范围呢？流感是全身性，对，非常明显的就是说我们在看到这个图表其实很清楚，全身性就是主要的差别的地方。大家可以看，这个是全身性。这个，然后这边一般感冒是呼吸道局部症状而已，对，它只是局部在我们的上面，呼吸道、鼻子、喉咙哈，它2个是差别蛮多的。其实我觉得最大差别，这个也差不多，突发性、渐进性都有可能。那主要是在喉咙痛哈，主要是倦怠。肌肉酸痛，这些其实都是属于全身性的症状，会肌肉酸痛，会不舒服。我记得我这辈子只有1次是感冒有肌肉酸痛，那一次哇3、4天都很痛苦，又并随着发烧，那一次我以为叫重感冒，后来才知道根本没有重感冒这个病，所以应该是流感。但当年不知道了，当年不知道是流感。那后来的一般感冒，你大概就知道，今天喉咙痛，然后之后它就往下走一点，然后接着是哪里，然后过几天。吃药就好了，对，太一般的进程。但是最困扰是说2个都有喉咙痛啦，对，喉咙痛真的是对。当喉咙痛一开始的时候，我们都是觉得说，喉咙好像哪里怪怪的，对不对？赶快压一下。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并没有办法分别自己是流感还是感冒，对不对？对。一开始的时候都是喉咙痛，一开始比较难分辨它，但是慢慢它显现出来的症状会不一样。这时候你就可以做一个很简单的，所以大家如果看过这个表格，应该就会知道说你得到的只是一般的感冒，或者是属于比较严重的流感。那如果我们喉咙痛的话，有的人会吃喉糖，
有的人会吃喉片，对哈，有的人点酒哈，这些到底有没有用呢？等一下我们会一一的来讨论。来，那发烧的情况呢，流感会高烧3-4天，那一般感冒就轻微一点，大概1到3天，如果有发烧的话，对是不是？对对好，那病情的话，这边是严重到无法工作上课哦好。严重那一般感冒比较轻微，是那你都来上班了，应该是我是轻微轻微的。一点啦，因为我们那个同事不是1个礼拜不能来，那个对他都没有来，那是对他没有来，吃克流感那真的是是流感因为他有在吃克流感。对呀，那很严重了。所以今天真的是讲到那个这个客流流感感哈，就是我插一下话哈，好就说一般像我们政府它有公费的客流感可以使用，就它规定的时间就是说你发烧持续超过48小时，啊，尽管你吃药啊什么都降不下来，对都超过38度以上，这种状况呢，你就可以到医疗院所，它可以用公费的客流感给你使用。哦，那就要休息了啦，不要再传给别人。所以这个是所以代表意思，它的时间会，它发烧的时间会比较长。比较长一点。好对，来，所以这个是流感跟一般感冒的差别。那重感冒呢，我们大家就不要提了，那是一个形容词，对不对？对父亲没有一个感冒叫对对对重感冒，形容词不是名词那是形容词，那个重是形容词是哈。只有流感跟一般感冒，当然不要轻忽这个一般感冒。一般感冒呢，其实它里面的那个病毒啊跟细菌的成分是并发症，很多并发症是并发症最怕，的有时候是并发小感冒症会引发肺炎，对会引发更严重的并发症，大家也要小心哈。我们刚刚有看到那个图表，好，那一般的感冒呢，症状跟流感的症状其实差不多，不外乎就是发烧、头痛、肌肉痛、流鼻水跟喉咙痛。那究竟喉咙痛究竟有没有什么好方法，能够让我们在初期或者中期的时候就能够克服它，让我们这个症状能够不要缓解呢？发起来，对对，然后不要那么痛苦呢？广告回来就告诉你。欢迎回到5期健康同学会。我们晓得，不论是这个一般的感冒，感冒虽然症状比较轻微，但是对于民众的生活呢，我觉得还是蛮痛苦的，对不对？其中最大的困扰就是叫卖王，真的吗？因为他只要喉咙一痛，对，因为他只要做生意，喉咙痛就没有办法做生意。对呀，很惨。因为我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来秀一段，你平常怎么叫卖，叫卖以及你那天喉咙哑的时候又怎么叫卖？多重要？叫卖啊！大概我就是人咧讲的叫卖哥，是安那叫我叫卖哥，因为我什么都卖，什么都不奇怪，不管是吃的、啉的、用的、剩的、穿的，食衣住行娱乐，你只要想得到，我通通都卖。只要有钱赚我就卖，但是只有一样东西我没有卖，就是你的健康我没有在卖。啊，健康要去哪里买？健康你不用买，你只要看我们5期健康同学会，健康自然就来。啊，5期健康同学会有啊好。医生讲会好，护士讲袂倒出电话交保，食啥免乱恼，借钱免讨，人人拢讲好。5期健康同学会，人人拢学乐。你是临时这样随机就想到这个？练出来，有练一下哦，有准备一下，练一下了哦。我事先台词有练一下。又是你也袂现场袂咩讲，这个敢就爱5块，讲到5张那种5张 man，没有我我们这一行，如果练到一个程度，就是什么东西拿出来，你现场就好卖。你在现场有这一支麦克笔，你能卖吧？麦克笔怎么卖？麦克笔，好，兄弟，兄弟，你要让我时间想一下啦。好，待会再来。好，等一下考你。待会再来。你刚刚讲到，我刚刚去想到哈，刚刚去想到为什么我们喉咙会那么重要，对我来讲很重要。因为我每天讲的话，我只要我一天大概上工时间大概2个小时。对。但是我2个小时讲的话，可能是你们一个礼拜甚至1个月会，因为很快到的话。因为刚白一句话，我爱工作给回来谈，因为我还要铺梗在里面，还要有效果，还要有押韵。有了你免烦恼，医生讲也好，护士讲也倒，出电讲袂到好，食清免烦恼，借钱免倒。我就要讲一连串，就是要讲很多的话，所以我很怕喉咙没有声音。对，没错。只要没有声音，我就没辙了。那你结婚了嘛？你对你老婆有讲那么多话吗？基本上我只要不带麦克风，我是不会讲话。对。一般都就跟我们一样，跟我们一样。我在家里也是安静的不得了。每个人就不讲了，不用讲嘛。我们家小狗都比我讲话多。计程车司机先生一直尝试跟我讲话，我心中都会有 OS 说：我讲话是爱收钱的，你敢？哇塞！啊，金言玉语这样子，对啊，信不信？开口。老
老实说，不能讲话真的很恐怖，你知道吗？对因为现在还好，因为现在开始可以用什么 Line 或 Facebook 对联打的啦想打的跟人家讲打。出来我记得有一次就是很严重的声音沙哑，然后怎么办呢？就是你要跟人家，至少你要打电话去跟人家说我要暂停什么事情。对可对方光是跟我讲说我说我到底是怎样，我就讲很久。我还说，不然反正就这样说。我跟你说，那个他说怎样？那个我真的没有。没有办法讲话。了，因为没有声音。对，就只好叫别人帮我打电话去跟他说啊，我真的可能没办法参加。而且我们的职业毛病就是把一个很简单的事情讲得很复杂，要从800年前开始讲起，这样子，这都是我们的习惯，没错所以我们要自我警惕了所以这样喉哈。咙真的很重要等下来保养再来困扰一下这个叫卖王。困扰一下麦克笔，而且他们不要好像麦克笔，我已经想好了。啊，想好了，就这样等想好了，这摕这个囡仔写去做广告，那查某囡仔哦，你有你伪装啊哦，有你伪装，这摕来当做眉笔，这个摕去做眉笔，都画到字为止，我无爱变。啊，这摕等写情书上好，写啥你知无？写我爱你，你爱我，爱你不是开玩笑，因为真的很想要跟你去睡觉。哦，甲蹦恰恰背大康，哎呀，还可以掏鼻孔呢。就是我会随便乱讲，如果真的是不会讲的时候，我就会乱讲。哦，了解。但也还蛮有趣的啦。好是，那叫卖王，你等一下想一下，喷喷嘛，喷喷的。杀菌口腔喷液，那你要怎么样推有喷有销？钙无喷无钙，喷的是9钙，放油8钙，加起来一钙拢总加起来都9钙。哦，我还说要你想一下，结果1秒钟都没有想。好，来，等下再来考你，再讲另外一个 B 套。我们的刚刚工 A 套作会哪一天被他抢走啊？哎呦，好惊人这我倒哦！不担心，因为我长得比他帅一点。哎，是，好，来我们来看看哈，感冒流感症状还是非常困扰大家的是，基本上喉咙痛对是很重要的，刚刚讲的所有人所以都不能就来问对同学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来，我们来问问看哈，来，那究竟喉咙痛，我们是不是可以用喉片、喉糖可以缓解呢？暂时的恢复声音。好，这个大家应该都有这个经验了。来，3位同学，哎呦，答案都不一样完全不一样，不一定圈叉。来，先问叫卖王，你认为是叉叉不可能？因为我觉得那个只是预防，你的你如果真的已经中了就没有用了。中了就没用了。对啊，他说他沙哑还是会继续沙哑，对喉咙痛还会继续喉咙痛。因为你一定要讲话，你没有办法不讲话。好来，哎，我有试过那个要上节目以前，真的都完全没声音。然后那时候怎么办？要应急啊，因为那个节目都要开了，我就把那个喉片啊含在那个舌头下面。然后虽然声音比较小一点，但或多或少会开一下。对，然后再用辅助道具的话，还可以撑过一集啊。所以我觉得暂时缓解的话是有一点点的效果。因为有的喉片呢，好像有一点点药的成分，对，会让你舒缓。因为吃起来就是不是甜的，对。我就知道为什么我有一个缺一个叉，我就要说有些可以。你每次都这样啊？每一集都这样，每一题都这样。好像媒体都这样，对不对？可是我必须说，因为我觉得喉糖铁没用。为什么？因为喉糖老是觉得越含那个越黏腻，整个那个本来已经对已经发不出声音，更觉得所有东西都黏在。没有用。可是有些喉片它真的好像有一点点含药的成分，觉得可以暂时缓解。然后呢，有一些喉片我都觉得还有一个功能，还有那种减重的功能，你知道吗？减重啊！有一次我吃一个中药的那个喉片啊，吃下去之后啊。所有食物都会变味道，因为它那个味道太恶心了。然后后来你开始吃所有东西都是食欲，食不知味，想说这到底什么味道？因为它会影响你所有的味蕾哦。吃不下去，觉得说这什么鬼味道？后来我想说以后那个不拿来治喉咙痛，拿来减肥，拿来改变口味，还不错。我们倒没想到有这一招，有一种超恐怖味道的。那你的新书怎么没写这一招？忘记了，忘记把这个下一本书再写啦。对，来2位专家帮我们举下牌。喉咙痛呢，有的时候民众含喉片、喉糖，认为可以缓解、暂时恢复声音，对吗？还是不对？都错中医西医全部都叉来，等一下我们请这个罗医师再来告诉我们。来，周院长先来帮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是打叉呢？可是有时候我们吃喉片跟含喉糖，好像真的，好像喉咙就没更痛了。暂时一下，那是什么道理？我先跟大家做一个说明哈，其实是我们讲的声音哈，大家可能不晓得我们平常是怎么样发出声音。对，其实我们的声带是在这个位置，它就像2片的嘴唇一样，很薄很薄的表面。所以当你主要喉咙发出声音的时候，代表的意思就是你的2个声带。它会撞击在一起在震动，对，2个是对，所以它就
你只要发出一个声音，就代表你的声带撞击一次。对那你如果有一些特别职业的人，他需要讲话比较多，这时候代表他的声带的撞击的次数磨损比较多。哦有的人是讲话会比较大声，对代表他撞击的力量比较大。你长期这样子一直损耗下去的时候，这时候当然就会造成声音沙哑。那当然我们讲的喉糖喉片，在我们西医的观点，其实声带刚刚那些原因会造成声带肿起来，也会造成沙哑。那当然我们在感冒、病毒感染的时候，其实它也会造成声带肿起来。但是在我们西医的角度，它用来缓解声带肿的这个药呢，其实在我们看过所有的这些喉片啊、喉糖里面的成分，它是没有的。没有的，是没有。那我们去看那个医生啊，有时候小儿科、耳鼻喉科，他会叫我们张开嘴巴，然后拿一个好像压舌片这样压舌头，然后他们有拿那个碘酒还是什么去点那个地方，那这样子有效吗？那个是药吗？那个对沙哑是完全没有效，因为声带是它声带是用来讲话的。杀菌你吃东西它也碰到声带，碘是针对喉咙，那个应该是针对喉咙，那个不是针对喉咙沙哑。菌，对，所以刚刚那个大哥有讲，就是拉舌头，其实就是我们在要检查声带的时候，要把病人舌头拉出来，用镜子进去。才可以看得到，因为它在比较深的位置，看咽喉的位置，看算喉咙比较那低的位置。我们用自己家里的碘酒点那个喉咙，不行啦，喂，会蛮刺激的。因为它的浓度比较高，好像东西是不一样的，它的东西不一样，对不对？成分应该是一样，但是它的浓度比较高，就是我们一般擦伤口的这个优点。它的成分大概是10%左右，浓度太高，它的浓度是比较高的，所以你把这个浓度这么高的来擦喉咙，不能乱涂哈，是会造成伤害吗？不会伤害，但是会不舒服。就是还是会最后去找周医师啊。我们来看一下哈，一般喉糖跟这个含药成分的这个喉片，究竟它的内含物是什么？那一般喉糖的话，我们请这个周院长来带我们看一下，它基本上是糖。薄荷跟草本的成分，那这个只是让我们感觉有一点清爽的感觉，觉得好像有一点的，但是其实没有医疗的效果。那喉片呢，它含的药是什么药呢？喉片它一般的成分是一些化学的成分，我们讲的酚，或者是醇，它的化学等于是化学的药物，它可以有一部分。杀菌或是抑制细菌的作用，部分有杀菌，对，但是因为你制作在给病人含的喉片的时候呢，你的浓度就不可能太高，不可能太高，因为太高也会伤害到喉咙或者造成病人的不舒服，所以它的浓度是不是很高的？了解。所以其实我觉得比较成分应该是薄荷啦，一些。比较多一点，它还是有这些的，会让你比较清凉的感觉，就暂时的舒缓那样。那现在有用这个喷的方式哈，那请问一下，那喷的方式是不是也 OK 呢？好，我们知道有一般喉糖、喉片，对不对？那有时候民众会吃感冒成药，对不对？那还有这种杀菌口腔喷液，是不是帮我们解释一下这5种究竟有什么样的区别，好不好？区别其实最重要就是看它的成分了。看这个。成分的话，你第一个一般的喉糖，它的成分就是一些草本的东西萃取出来，糖啊、薄荷这些会。当然中药我们是中医我们是不懂了，所以可能中医是对。那在我们西医的观点的话，这个应该是没什么用，只是会让你清凉感。对，那喉片有时候我们也觉得有效，可能是，但是它的消灭病毒效果比较有限，是不是？对，就刚刚讲的，刚刚前面那个 slice， 其实就是它有一些酚跟醇在里面，所以那一般的感冒成药呢，有的时候我们也会买来吃。感冒成药其实就是药。就是药，像你类似，如果说你有什么头痛啦，那它里面含的有普拿疼，喉咙痛或者是有含一些综合的咳嗽的药，或者是抗组织胺，就是流鼻水、鼻子的症状的，所以它是属于一些对，这边有写嘛，对，针对一些感冒症状，所以它只是一个支持疗法。支持疗法的意思就是让你在
这一段时间比较不会那么难过。对，但是那为什么我们有时候吃感冒成药，感觉上感冒好像加剧了？我都常常吃这样子，越晕还是说它基本上是让你效果没有那么好，而是我的那个病程直接就真的已经要到高峰了？有可能，对因为你感冒其实有时候很轻微，1-2天就好了，那有时候它持续的时间比较长，那当然牵涉到你本身你的抵抗力，抵抗力好的话，你当然很快就好了，所以你那段时间有可能抵抗力好。哦，那第二个当然就是你那个感染的病毒的强度，对啊，病毒的强度，有一些病毒它是比较微弱的。那我们是要在感冒的初期一开始就要赶快吃感冒药呢，还是像很多美国的医生说啊，感冒自己会好，根本不用吃药？其实人家讲的感冒就是一些轻症嘛，轻症的话就是我们讲的小病。其实我们最近在讨论小病到底什么叫小病啊，什么叫大病？有可能你一些小病后面隐藏的就是一个很大的病，例如说流鼻水，流鼻水，单纯的流鼻水，其实你觉得很 OK， 其实像我们在医院有碰到有一些病人叫脑积水液的鼻漏，他的鼻子那个脑积水液就是从鼻子流出来，就跟水一样流得清清水水的，所以这时候你是觉得你是感冒嘛？对，对，所以我觉得应该还是不管小病还是大病你还是尽量去给医师做诊断，会比较安全，因为你不晓得你这一次的感染到底是小病还是对，到底还是小病，后面是不是隐藏着什么比较重大的更严重的在里面？对，所以应该是比较安全。轻微的感冒也不要轻忽哈。对，那另外还有这个喉咙的喷剂跟现在的这个杀菌口腔喷液，那两个有什么样的不同呢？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呢，这个喉咙的喷剂呢，比较是非类固醇类的止痛剂，那它比较是局部的止痛，跟药效比较短。那现在的杀菌口腔喷液呢，基本上帮我们解释一下这个。里面的成分是什么？它是杀菌消毒，它比较能够让细菌的病毒量比较减少，改善喉咙发炎的疼痛。好，这个喉咙喷剂，它的成分其实就是非类固醇的止痛药，止痛其实我们讲的 NSAID 是，所以它等于是就止痛而已，止痛而已，它不会治疗，所以它的作用就是局部止痛其实也没有。那当然，你如果是细菌感染或者是病毒感染，那你用这个其实就没什么用，没用，暂缓而已，它没办法去对付这些细菌，所以它只是让你比较舒服，但是对杀不了细菌，对病程来说是比较没什么帮助，没帮助。那杀菌口腔喷液呢？这个的话这个应该就是有医学根据了，因为这个 PPI 其实本身就是我们翻译成中文的话就是优点。就优点，就是优点。了解了。刚刚耳鼻喉科在涂的那一种，是吗？对，但是它的主要就是它的那个浓度，对，浓度就是一般我们在外用的这个优点，其实它一般是10%，它可以，假如你身上有伤口，你用这个来消毒，其实是最安全，最便宜、最方便，所以大家在家里面应该都要准备一些优点。真的耶，有时候我们真的要必备这一些。对，优点是会准备，但是那个优点不能拿来。不是，太浓了，不一样，对，不能乱用，不能乱用。对，有些专门用的，有些是擦外伤的，像这个，你看浓度0.45的，它是用喷的，对不对？来，我们这个，因为你现在有感冒嘛，就去由你来喷一下，然后你来示范一下，究竟是怎么样喷？哦，是这样子啊，直接用喷的，来往嘴巴里面喷，好来，辣辣的，什么感觉？就是耳鼻喉科喷的那个啊！真的吗？一模一样的味道哦，一模一样，而且它好强，它直接冲到里面去了。真的吗？其实你知道浓度这个东西真的是大学问，真的。比如说之前很多人都觉得什么蜂胶啊，什么很好，可是呢，为什么后来传出事？就是有人傻的没有去稀释它，直接滴，后来就灼伤，因为里面可能酒精的浓度是很高的。了解。所以你不要想优点，可是问题是你怎么样去做出刚好的浓度，配合其他的配方，然后让它喷的时候是刚刚好的。而且它现在很舒服，你知道吗？它现在真的吗？一直很凉，你已经有感觉了，有 feel 了。因为刚刚是直接冲进来嘛，那现在希望你这一波到第4波就停止，对，不要再继续了，拜托，全国观众希望你不要再继续。对，因为我们明天还有要录音，因为喷这个嘛。对。你也要喷，好，你试试看那味道。我跟你讲，真的有没有？就是耳鼻喉科那个味道。对，我也来试试看。耳鼻喉科的味道，还蛮清爽的。会辣吗？按这个会辣吗？会。
不会。如何？不会就是你很熟悉吗？每天在帮别人喷的那个。对，因为我们通常耳鼻喉科的是点的嘛，就是一个棉花球去往喉咙粘的地方嘛，因为医生大概看得到我们哪里发炎，对不对？来，你们这个抿嘴也要，教坏王也要多喷喷的，喷的呐。囡仔好油脂啊，老人吃百里啊。今天啊，真的吗？查某的喷的比用查甫我知道了吃的喷的，重他可以帮忙去那个。哎，其实没有想象中的药味那么重，哎，没有啊，对就很舒服对。它后韵还尾 OK，韵是对不对尾韵是像薄荷那样啦，其实还 OK 啦。所以你的那个药包里面可能要备这个。对，过年的时候也在传。哎，贵你爱了，贵你爱传。我有一个问题，我这个它可以预防吗？对，预防吗像这个可以预防吗？比如说像我刚也点了，其实我喉咙没有怎么样，对，只是怕可能些微讲话多沙哑对啊。我跟那我是个叫卖王一样，我们都没有，那能预防吗？预防应该可以用看了，就是你觉得不舒服的时候是喷一下，其实至少在因为有时候所以在感冒初期，比如说我们感觉有时候喉咙还没有沙哑我们，在讲话一直在讲话的时候，因为可能就会受伤嘛，会受伤，对，没错。然后就用可能会缓一下嘛。对，我的会意思降低它发炎啊，还是怎我样？就是要问他这个问题，因为我们可能还没有被感染，可是因为我们讲话的方式，比如他是激动，我是大声，对就是我们或者是都很用使用，他是浮使用夸的过度，浮夸的像这样，我们声带可能有一些不是被感染，但是小可能要受伤的状态，像这种状态的小发话炎，我可以用类似这样的一些方法避免它如果刚好被那些是共存的菌去感染。如果是讲话引起的，应该因为我们的声带肿它分两种，对一种就是感染以后是，感染以后它发炎它就会肿起来，另外一个就是刚刚讲的撞击的次数太多对，撞击的力量比较大，这时候也会造成它肿起来，这等于是机械式的伤害，所以这两种都会造成我们的声带的沙哑，所以这个最好用的应该还是感冒初期，对，就是用来感冒初期喉咙已经有一菌，点沙哑哑，对有一点喉咙痛啊，赶快来喷这个，对，对不对？所以它能会够你看使细菌病毒量减少，改善喉咙发炎疼痛，这样子的话，你的传染力啊，我觉得应该也会降低。我知道你在暗示我要多喷。对，没错，这关都给你拿去喷。那好，那可是这个要去找医生拿，还是说怎么那个一般就可以拿是处去的？方的吗？是处方还是指示啊？这个一定是指示的。哦，指示处方的意思就是要医师开的处方，你才可以去拿到这个药，那个叫处方药。那指示用药就是说你可能直接在药局，不用经过就直接可以在药局。至少可以比较好取得啦。没错。那我还有一个换句话问题说，如果平常就是在使用这个东西的话，会不会就是杀死一些就是我们其他的细菌吗对其他的细菌？你的意思就是说你要随时随地都要喷？对，像我很多这样也长时间一直在使用喉咙嘛。他这样子讲是对的哦，真的啊真的，因为我们喉咙其实本身就随时随地有菌哦，就有一些细菌在里面。哦，那这些细菌其实跟我们是保持一个和平共处，对对，其实你抵抗力弱它就起来。所以您建议消灭太多我们3正常，它这个叫正常的细菌，了解在口腔那是属于正常的细菌，你把它消灭太多，其实也不一定是好。也不一定好，对不对？对，了解了。重点还是这感冒初期的时候，应该是病毒量最多的，然后那个病毒是对你的喉咙不好的，把它压下来，对不对？好，所以这个是喉咙痛。那喉咙痛的话，中医是不是有什么样的好方法呢？好，以及这个民间是不是有一些偏方，是不是有用呢？广告回来之后继续来讨论。欢迎回到57健康同学会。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经验，感冒一开始的时候，最先感觉的都是喉咙痛，就喉咙怪某个地方，可能还没有到痛的地步，先痒痒，就有一个地方怪卡的，有点紧缩卡卡，对，就是对。然后一般民众要怎么办呢？你来看这个调查非常的有趣哦。一般民众喉咙痛怎么办？结果呢，89%的人都说多喝水啊，56%的人说多休息。请问周院长，多喝水、多休息对于喉咙痛有用吗？有没有用？有。来，多喝水有用吗？有啊，可以至少让你的喉咙会比较舒缓一点啊，本身可以比较舒缓，促进你的新陈代谢。多休息应该也是好的嘛，对不对？是，可以增强你的免疫力。哦，增强免疫力。补充维他命 C 呢？有50%的人他说要补充维他命 C， 有用吗？维他命 C 对免疫力应该也是会有帮助。也 OK。帮助。好，使用喉糖。
43%的人吃喉糖就哦。刚刚讲的，可能没有杀没有菌效果，可能没有对，会没有缓解嘛，好，所以只是缓解它是要用来缓只是解，缓解，缓解吃的好玩啦，舒服一点好为什么我们说吃的好玩呢？因为来大家来看一下，好。大家来看一下我们一般喉糖的成分对，来道具都 A 在排这边了、 B 排、C 排、D 排，来我们来以 A 排为例好了啦，这个很非常有名的有名的品牌，来成分第1名糖，第2名葡萄糖浆，哎呦，第3名水。水哦，好，第4名叫植物抽取物，什么呢？桔梗啊、甘草啊、柠檬草啊、青柠檬，金银花然后接下来就是吃凉凉的薄荷薄荷，然后柠檬酸，这个是抗氧化吧？是不是？好，防腐剂之类的，然后再加一点香料。哎，所以换句话说，哪里有那个？好像没有杀菌哎，糖2个糖，后面加水没有杀菌欸，接在一起就是糖水。糖水，对不对？哈，对其他牌子我们就因为时间的关系不看了。所以换句话说，喉糖我觉得真的只是吃好玩的，以及欣慰，它是一个安慰剂了哈安慰剂哈。我觉得只是一种安慰剂。对，那一般民众还有什么呢？使用具有有药效的喉片，有1/4的人也会用哦。哈，还有就是看医生拿药乖乖地看医19%生。哎呦，换句话说，这个还算乖啦还算乖81%的人都不看医生的。然后今天要今天模块医生哎，对啊，这都不看医睡觉生的，是最好的。睡觉哈我，只要不管多严重，我只要让我睡一觉起来就就觉得会好一些。就会大概恢复一半。你一般感冒几天？我很少感冒，我是说我喉咙痛的话，但是它如果沙哑，一严重就是很严重，因为过那年的抵抗力是蛮好的。对，一般民众大概要个4到7天吧有可能才会好，就好，那真的是像我一个周期。这种一个多月是另类啦，对，你是那个8年长期抗刷掉战了，可能明年此时你还是要那个喷喷的才我希行。望我找到我解药。对啊，你还是要那个杀菌的那个喷剂才行。来，还有使用盐水漱口的，也有18%。老阿嬷的偏阿嬷的偏方罗医师，请问你使用盐水漱口可以治疗喉咙痛吗？一般来说，这是古代并没有那么好的消炎抗菌药，它是盐水漱口，它是轻微的这种杀菌作用，轻度对。沙士加盐啊，还有人用轻微而已沙沙士加盐士加盐，也对啊有人沙士加盐来喝，还有沙士加盐沙士加盐，也是有盐嘛你觉。得有效吗？我觉得没效都没有效。没效。他们说要古代的沙士才有效。旧沙带沙士哦。旧沙士，因为以前的沙士配方里面有黄樟树，对他们说黄樟树有杀菌，黄樟树被禁了，不他现能摆在没有，了。所以不好。现在就糖水了，对不对？我还有遇过更厉害的喝酒的，喝酒，酒喝酒就一不个一个就是大师啊，布袋戏大师，他每一次要公演之前啊，他出去外面公演都是在外面巡回嘛，他都一定会准备绍兴酒，加什么？绍兴然后加姜片，哦，生姜哦，不能泡过水的生姜哦，把它切成丝之后，然后放在杯子里面跟那个绍兴酒拉，然后拎回，就是真的啊他说不管多严重，喝了隔天就好。应该只有它有用但是吧？你有没有试过？我不敢用，因为是酒啊，我怕会更严重，所以我都不敢试。到时候胡言乱语，是吧？对哦平常已经有一点胡言乱语了，所以我觉得他那个偏方我喝了，应该喉咙都坏了吧？有你不行啊。可能我酒们没办法酒有时候然后还有绍很多兴很难喝奇怪的哦，还有冰糖加什么有的没的 N C 啊香菜，香菜哦，然后就是把它配方都怪怪。对啊，然后配方真的怪这，个是我妈妈跟我讲的，但是我也不敢用。阿嬷的配方你也不敢用我妈妈她说她以前都这样弄，她说有效，但是我也没有尝试过不。敢了解。啊好，我们就姑且一不听。能轻易损坏它。可是像我们一般如果说使用喷剂啊，有没有什么特别注意的对地方啊？，啊是随便喷吗？都可以喷吗？乱喷吗像他刚刚还把它当漱口水来用的。对啊，那可以吗。对呀，那我们这个如果使用这个市面上的这种市售的杀菌口腔喷液的话，请问周院长有什么要注意的事情吗？其实要注意的话是有两个族群要比较小心哦第一个就是有甲状腺疾病的人，因为它里面有碘的成分，是对对所以对会造成它碘的离子可能会有一些影响。第二个当然是孕妇，孕妇也尽量避免。那当然说任何的药物都是要适当的使用，对，你过量再好的药过量都是会有问题的。没错，所以它也是有药的成分嘛。对，所以那像你破刚喷到牙齿，对啊，那怎么办？对，最好是喷到喉咙的位置是比较好，对准对准啊，喷对准我喉咙们嘴巴中对，间呐。那差不多你应该是差不多3到4小时喷一次。对，3到4小时跟吃药一样，对不对？3到4对对小时对对，就适当的，不要过量的，任何的东西了解，对，都是一样。因为它也是有药的成所以分嘛。就是感冒初期，然后喷的时候
对准喉咙，然后每3到4小时一次这样，对不对？对，你看记者就会帮我们综合起来，总整理再讲。因为我访问的时阵都要确定哪里丢不？对，今天对，使用方法要正确啦，没有错。好，那我们再来问一下问题哈，来，那在中医方面呢，大家有时候也会觉得说，那我们要来吃枇杷膏，还有这个罗汉八仙果等等，总觉得好像它也是跟喉咙有关的。那来问3位同学，你们认为这些比较像中医的东西，可以抑制咳嗽跟舒缓喉咙痛吗？你们的意见呢？不一定差，后边不一定了。为什么？我不要带坏，因为我觉得如果是那个枇杷膏的话，除非是真的在中医师。真的是中医师的真的枇杷膏。那如果其他是那种市售，因为我说真的，我有看过糖多的，那糖有够多，然后一喝下去又反而黏住了，那个痰更多，然后讲不出话来。那我觉得罗汉果如果它是干燥的好的话，其实某种程度有一种好的罗汉果，对，有一种你觉得某种程度，所以是一半一半。对，来这边。对，我圈是因为今天罗明宇医师有来，我不好意思。对，你看他的门口就摆了个罗汉果。如果我这样子，不是很不给面子吗？对，所以你这个是纯粹给面子的，高官啊。但这边有一个没给面子的，对，完全差。不好，做人人情世故爱狗。我不能讲我自己的经验，我觉得啦，我也不能代表所有的夜市，就是你个人或者是卖东西的人讲。但是我觉得就是，如果是预防，我觉得好像还有一点点有用。但是你如果真的有那个症状出来了，是。我觉得什么都没有用，因为枇杷膏、罗汉果有的时候我们没有感冒症状，也是在润喉了，保养润喉保养有。你说保养的话，我觉得还认同。但是如果你已经有那个症状出来，我觉得是没有。我觉得就可能要喷的。来，罗医师来帮我们讲一下哈，我们真的还蛮常喝枇杷膏的哦，吃罗汉八仙果的哦，这些到底有没有用啊？而且我们现在的中医也是现代中医哦，并不是古在阿嬷偏方的中医。其实这个枇杷膏、罗汉果、八仙果，大家知道，甚至陈皮呀，它的一般来说是对热性感冒是有一些缓解作用。热性感冒，对，就是说它的可能就分泌物比较干啊，比较浓稠，比较黄一点，是有一些缓解作用。可是我们现在中医师也不建议在感冒初期就吃这些比较润的、比较滋润的，对，它容易这个。已经感冒了，这就没有用。对，这个都比较偏向于就是属于叫阴虚燥咳，就是在感冒的后期，干咳，对，干咳，对，感冒后期，还有就像我们在做很多需要声带过度使用的，它有些滋润。把缓解的作用，所以这些比较直接喝水不就好了吗？是概念是一样的。那我们吃一点像甘草，它可以让我们的支气管的黏膜的腺体分泌。所以说你腺体分泌一些水分呢，不代表它就是治疗。滋润跟治疗不一样。不一样哦，不然枇杷膏它有一些黄酮类啦，或者说醇类，刚才我们周院长提到生物碱哈，还有一些挥发油、柑橘对柑橘类，它是可以化痰啊、清热生津啊、解毒。它一般来说都是一种暂时缓解的效果，对，你就觉得干。那像我们现在是属于这种流感的时候啊，它比较偏向于寒性感冒。你吃这些滋润的话，你就会怎么样？你的邪就会并邪在里面出不来。你会发现一开始感冒，尤其寒性感冒，你就吃这一些，你会发现那病毒细菌就堵在里面了，不容易发散。那个痰就会一直卡在那，出不来。对，所以在感冒的话，我想不管中西的论点都是希望多发汗啊、大小便排毒外出不要。不要吃太多这种属于滋润的，滋润的话会容易在这个你会发现病程会拖得比较长。那像他这样感冒已经2个月，那怎么办呢？假如说你真的是喉咙干痒的话，像晶晶可以多吃点少量的。要干痒才行。对，那我现在有痰就不行。对，痰多的话不太适合，太滋润。好，那我们在中医方面，我们真的蛮常吃枇杷膏跟罗汉果的，对不对？那至于在穴道方面，听说中医也有研究，可以缓解喉咙痛哦。对，在感冒初期的时候啊，我们可以按压一些穴道，它可以缓解我们热性感冒造成的喉咙痛。第一个我们在选的就是说拇指指甲缘叫少商穴。少商，对，它是肺经的最后一个穴道。哦，就挺对，很痛，所以可以用掐捏的，可以以后面用笔盖给它点压刺激。在指甲附近穴道都很痛耶。对啊，我们中医在给它放血，要泄肺热。还放血，你会发现，对，它是对我们的这个肺经的风热是有帮助。但是还有我们的商阳穴，食指商阳穴，在外侧一样。中冲穴，中指的指尖，对，然后无名指的外侧叫关冲穴，它三交火的那再来就是小指的外少泽穴。给它掐捏，一起按吗？还是轮流按？对，轮流按压，轮流按压。双手一般来说3-5分钟。
3-5分钟，对，每个地方给他掐那个3-5分钟。是感冒初期还是还没感冒？一般快感冒的时候，你不要等它大发作，赶快按压，就有一些缓解作用。我觉得这很有效，因为我这一年就是每次觉得喉咙痛快发的时候，我就开始按手指，顺利的缓解很多次，唯独肚子痛这次。哦，那个是没有用。那如果我们不记得这些穴道，基本上沿着指甲外缘按。对，这边很多小神经反射，还可以缓解我们的一些气管的发炎。